大家好，我是原油哥。币圈出大事了哈！虽然本人不炒币啊，虽然本人在14年、15年的时候就对这个币进行详细的、深入的研究啊。那时候为了研究这个币，我还专门去北京跑了一趟啊，去跟那些在前沿的啊呃刚涉及的那个币圈的前沿人士吧，向他们请教了，我都搞懂了。搞懂了之后，我就再也没去看过这个币了。当然，后来谁也没想到这个币会这样发疯。可以说我是整个这个币圈的前世今生啊，以及现在 game over 啊，我都是在密切关注的。我看到那个宝二爷哈，就是发了一个视频啊，就是他谈这个国家对币圈的整治，以及其他人的一些文章。我发现最关键的地方没有人谈到啊，那么我不来说就不行了，是吧？你别人能说的，我一般就不掺和，是吧？别人既然说不到位了，那我就必须来说一下哈。你看哈，他现在国家央行发的是把这个完币发币啊，就是把这个币圈定义为非法金融活动更具体的是把你定义为涉嫌非法集资。你们知道什么叫非法集资吗？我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啊，P2P 是吧？那个过去的那个互联网金融就是非法集资啊。然后呢，这个定性之后，你参与者就是参与违法金融活动。那么你这个参与者的话，你搞违法的金融活动，那么你的钱就盈亏自负了。问题你是赢了还是亏了呢？再更重要的问题是，当你提不出来的时候，就也因此合法的打水漂了，就没人管你啊。哪怕你就是提回来了，你把你的钱都提到银行里了完全可以以非法集资的理由把你的那个钱给封了、冻了。这一点好像我看到宝二爷和其他的人都没有提过这一点，而这是最可怕的，你知道吗？这就意味着你那个钱只要去涉及币圈，你就涉嫌了非法集资，那么你这个钱还是不是你的，就不再由你说了算了，你只能听天由命你只能求别人就是高抬贵手放你一把，否则你跟那个钱就拜拜了这个是币圈最大的风险过去就有这种风险，那么现在国家这样的联合发文之后，这样的风险就更加直接了你如果再不注意的话，到时候就是说已经接二连三的已经这么明白直接发文给你了，你还要玩，你到时候就是咎由自取，自作自受了。好吧，我这个视频就讲到这了，谢谢收看。